三有六个。他这课，他是介绍这个句型啊，这边有一个什么幼拟有没有？幼拟。幼拟好，啊，它前面会有什么动词、名词都有可能啊。好啊，前面有，然后后面也有那个。后面通常是动词的、啊。我看这个句型有什么意思哦？这个“又”其实就是样子的样嘛。你写成汉字的话，好，所以如果你是动词的话，好，就变成说像这样去这样。好，如果假设前后都是动词的话，对不对？好，就是像这样子去做第一个好，这是第一个动词嘛，好，第一个动词。比如我们看第一句哈，第一句早く什么意思？快的，早く就是快，早く。啊，它原型是什么？早る。它原型是早い啊，有没有？早い。好，为什么改成苦？因为它后面有个游泳嘛。およ。好啊，为什么是およげる？およげる。它原型是およぐ啦。啊，为什么你这边看到げる？啊，迄个是古到底下呢？迄些东西。哦。苦哦。早く。你这边看到げる就是它把原型变成第四变化嘛。然后这是那个る嘛。就变成可能型嘛。好，本来这是游泳对不对？哦，变成およげる就是会有嘛。哦，就变成有可能，可不可能哈？可能会有。哦，啊，为什么它加个早く？哦，快。为了可以游快，有没有？游快一点。然后幼拟呢，就是为了可以游快一点。这样啊。哦，就是样子嘛。好，啊，毎日就是每天嘛。啊，練習しています。这个しています就是ている嘛。好，就是在这边就是他每天都练习嘛。啊，为什么练习？哦，就是为了要游快一点，为了能够游快一点，有没有？好，所以又就是这种感觉啊。每天都要练习。好，就是他为什么做这个动词这个第二动作哈，就是为了第一个动作啦。好，所以你这中文你通常可以翻成为了啦。好，如果是像这种句型哦，这种可能的有没有？如果它是可能型的，对不对？可能型就是 V 式加上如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如果是可能型加上这个，你通常可以翻成就是为了啦。哦，他为了可以这个，所以他这个。哦，像这边是他为了可以游快一点，他每天这个。哦，啊，为什么可以翻译成为了？因为这个又就是样子嘛。哦，这就是为了可以看起来游得比较快。然后第二句的やっと，这个里面要另外记哦，这个很好用。这是副词的。这是讲终于啦。哦，这通常都是用在说你花了很多时间啦。所以这个是三拍嘛，呀，然后出音这个头要逗，哦，这个很好用副词。哦啊，自転車是那个是单车啊。哦，不简单。助转车嘛，电车。然后为什么用力？因为后面有个乗れる哈。乗れる那个本来原型是乗る啦，啊也是一样啊，有没有？る改成れ，对不对？就这样る。哦，所以本来自転車你乗る就是骑车的意思啊。好，所以记得不是用哦哈，它是用你哦。哦，本来自転車你乗る它就是个片语嘛，哦，就是骑车，好，啊乗れる就是会骑车。哦，就有可能的意思在，对不对？哦，然后再变成用你，有没有？なりました。所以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就是终于变成会骑自行车了。哦，如果我们中文来讲。
哦，变成嘛，有没有？拿りました嘛，那为什么过去式？哦，它变成什么？就变成前面那个样子，有没有？好，所以当它这个句型又很常见啦，哦，什么又你拿りました，又你拿りました，哦，哦，就是有这个感觉，它变成会怎么样的？哦，所以说这边通常都是接可能型。然后第三个嘞，毎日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日记是日記嘛，好，日记を書くようにしています。这句话是要注意哈，你有没有注意到它右前面是書く是原型有没有？不是可能型有没有？啊，为什么？因为你现在看哦，它是搭配什么写日记，对不对？这差别就是说哈，写日记这个事情，它没有所谓的会不会啦。好，只要你有持续去做，对不对？你就做得到啦。好，它不是像那个骑车啊、游泳啊，好，这种都是你要学了才知道嘛。好，就算你想骑也没有用，你要会啊。好，这是要学了之后才有用啊。好，你想也没有用啊，这个不是啊，这个是你只要你有想写，你就可以去写。好，只要你可以持续就好哈。所以它为什么它要原型，就是这个意思哈。它原型，卡库是原型。哎，就是它为什么要原型？它为什么不用可能型啊？好，我们前面不是右你前面都是加可能型吗？好，为什么这边不用可能型？好，因为写日记不是你会不会写日记的，可不可以写日记的意思啊。好，然后后面也很重要哈，后面就变成什么？しています，しています什么意思？它是从输入来的嘛，对不对？每天做。哎，就等于他每天做一些什么事嘛，哈。哦，就是他每天这句话，如果你翻成中文，就是他每天尽量写日记啦。啊，你有重点，你看我这边写的尽量哦。为什么？如果你这句话，如果你把它写成这样子嘞，毎日日記を書いています。好，我是说，你如果不用你呢，直接用这个嘞，就变成肯定哦。就变成说他每天都的确有在写日记。好啊，这句加上用你，就是说他事实上没有。好，可是有样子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他有这个样子在。好，可是并不是，因为只要有样子，就表示说还不是100%嘛。好，所以这个差别就是为什么会有这个用你？好，为什么会需要这个用你？好，因为用你就有类似这个副词的感觉啦。然后你看顺便注意到哈，因为又你可以把它当做名词嘛，对不对？因为你看原型可以直接加在它上面嘛，哈。所以其实它就是它的文法变化就像一个名词啊。卡库有没有？卡库又有没有？都不用加任何东西嘛，对不对？好啊，你们以后会碰到，因为它是动词，对不对？因为它是名词，所以你以后也会碰到名词吧？名词也可以记在又前面啊，不过我们碰到再讲。你这一课学到都是动词接它嘛，反正就记得又就是一个名词了。加上一个你之后就变成副词哦，我讲过哦。我讲又是名词，就是说当你考虑说它前面要接什么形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就是动词就是接原形就好，不用改什么推起，什么都不用改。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没问题，非常大的问题。然后你这句你就不能说，毎日日記を書くようになりました。你就不能这样子用哦。你用，因为你这样子就你变成每天可以写日记的样子，这很奇怪啦。所以说就是为什么这个用して有没有用输入？这个你们以后就可以感觉那个差别啦。因为你有可不可能才有变成的感觉嘛，才有变的感觉嘛。这个不是我刚才一直强调，这个不是这不是可不可能啊。这是单纯的你的意志能不能贯彻而已啊。你能贯彻你就做得到啊。所以它就是没有所谓的变的感觉，是你做不做而已。有问题？问题，非常大的问题。